刘吉涛对战八一大商的樊振东，让我们拭目以待一场激烈的比赛。让三位广东诚信的刘吉涛加油吧！广东队，广东队，刘吉涛。闪光灯好吗？我现在还看到有，请大家拍照的时候注意关闭闪光灯，谢谢，因为真的会影响我们在赛场的运动。谢谢大家支持。闪光灯，穿白衣服的那位先生，请您关闭闪光灯，请关闭闪光灯，谢谢。
三天比赛，广东发球，林雨宁。Thank you.
Thank you.
球的，举起你的手来跟我们玩一个游戏。我要会打球的，是真的会打球的。因为上一次来看过我们现场比赛的人都知道，我们玩了一个游戏，就是我们的运动员发球，然后你们拿筐来接。我们今天升级一下，让你们真正的体验一下跟我们的这个左手一起来玩这样一个游戏，或者发球你们来接。我们运动员今天是刘晓楠跟大家来玩这个游戏，有谁有兴趣的举手。我要会打球的，如果有球拍更好，好不好？谁？我这边挑一个，这边先挑一个，谁？啊，这个不。好，这个黑色的帅哥，你有球拍吗？啊，不，我这边也有，我再找一位。粉色服装的那个先生好吗？请现场的这个工作人员配合一下，这位先生可能下来一下。您打横拍打直拍都可以，太帅了，我们这高手不分啊。等一下，跟大家简单讲一下规则。我们的运动员刘晓楠会现场的球迷朋友们，有五个球，发五个球，要有难度的啊！就是你不能牵着我们的球迷朋友，你的目的是让他接不着。如果他接过来了，那我们这个球迷太厉害了。我宣布这位观众获胜，我们。